这是我设计的最橘的 logo， 名称盐橘，有菊花有鸡这么简单。我随便画了一朵菊花，加上机关和嘴巴。菊花太大没突出鸡，于是我又画了一只鸡在天上菊花。菊花的位置有点奇怪，来个一笔完成的，一个赞1000块，真香。咖啡喝一喝，灵感过山车。菊花呢，旋转手机180度。